南海挑事，黑海掺和，红海增兵，美国又增派3000名士兵前往红海相关海域，而此前还传出并不是非中俄不可的伊朗，关键时刻幡然醒悟，不得不求助中俄出手。据央视新闻报道，美国前几天已经派遣了3000名海军和海军陆战队士兵，乘坐黄蜂级2栖攻击舰巴丹号前往了红海地区。美军表示，这是为了应对伊朗在霍尔木兹海峡骚扰和扣押商船的行为。这一举动被外界认为是在对伊朗的威慑，并且背后的意图远远不止如此，显示出美国在中东地区的更深层次的考量。而这次增兵实际上是1个月内的第2次了，上次的理由也很足，说是伊朗非法扣留油轮。红海是连接亚洲和非洲的重要水道，也是全球重要的能源供应通道，一直是外界关注的焦点。稍有风吹草动都会给全球经济和能源安全造成重大影响。美军的理由看似合理，但有脑子的人都知道，这就是妥妥的借口。这么做肯定会加剧该地区的紧张局势，甚至引发更大的冲突。这不仅仅涉及到地区安全，也牵涉到了国际政治博弈和国家利益的权衡，因此各国对此事都高度警惕。面对美军和军舰战机的部署，伊朗当然也不甘示弱，也想通过展示自己的军事实力对美国发出警告。然而伊朗的实力远远不能与美国抗衡，在这种紧张的背景下，伊朗只能试图通过外交手段来缓解，正在寻求多方合作。如今大批美军的涌入让伊朗不得不认清现实，立即对中俄发出求救信号，希望得到中俄的支援。这也体现出伊朗目前的窘境和无奈。而上个月刚加入上合组织的伊朗，刚加入不久后就引发了许多问题。比如伊朗外长近日公开表示，中国和俄罗斯并不是伊朗的唯一选择，也会考虑和其他亚洲国家和西方国家的联系接触。要知道，伊朗是经过17年的努力才成为上合组织的第9个成员国的，所以这番表态让人摸不着头脑。此前，伊朗也表达了对加入金砖国家合作机制的渴望，希望通过加入金砖与中俄站在一起，抵御美国的压力和制裁。如今，美国在全球范围内的军事部署引发了世界局势的混乱，不论是在中东地区还是亚太地区，美国一直试图通过军事手段达到其霸权政治的目的。这种行径已经让全球感到疲惫和愤怒。目前，美军向红海地区增兵引发的紧张局势仍在持续发酵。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我们下期再聊。